狮山河考这个项目是从2009年开始重访了《诗经》里面所涉及的很多山川、河流、草木鸟兽啊，重新隔了2200多年之后去的一次回访。我叫塔可，是一个摄影师。当时在中央美院的时候是学的纯艺术，中途的时候就转学出国了，然后在纽约。当时就看了很多就是古代的笔记啊，包括《诗经》在内。比如说“关关雎鸠，在河之洲”，这个河州到底在哪儿？这种水鸟是哪种？就很多美好的那种意象在脑子里。然后09年就决定回国先看一看。《诗经》一共是15国风，主要是中原地区的一些省市。我第一批去的就《诗经》里面的地方是陕西，2000多年前的西周的那个国都。有一首诗叫那个大雅灵台，周武王然后号召大家起来修建一个灵台，观察那个星象。在唐朝的时候呢，它就变成了一个很有名的寺庙。现在我去这个地方呢，这个上面就有很小很破败的一个泥棺，只有2-3个老的师傅。2000多年过去了，这个地方的这个改变真的是有的是非常，怎么说，你会站到一个更高的一个角度去看这个人类历史的这种变迁吗？汉水河很宽，他们会在河里面放河灯，怀念牛郎织女的。河里面的这个光的轨道，河灯画出来的那个轨道，摄影的我们叫长曝光，但是有特别对应的《诗经》的那个游女的那个怎么也过不去的这种感觉。我当时是上巳之天来到这个真河尾河这边的古代的城墙的遗存，长那种当时的那种野兰花，就好像还是能嗅到当时春秋时候那个气息啊。朱园其实有点像一个很大很大的遗迹的，我是钻到他们烧砖的一个废弃的窑里面，然后往上拍的，特别有一种穿越历史的这种时间的这种感觉的。那我去这个山的时候呢，大概这个山只剩了1/4了。然后3/4呢，都是那个地方建了一个采石场，这个山已经换了另外一种形式，变成了很多钢筋水泥的这种城市森林来陪伴我们了。这些中原地区的景象，基本都是人对这个地方进行了无数次的重复的改造所遗留下来的一个结果吧。自然跟人其实不停地在博弈。几次回国都觉得中国正在发生一个可能说是这个翻天覆地的一个变化，是一个影像的富矿。拍了应该是845卷，每一卷12张，最后选了108张。把铂金的粒子做成一种溶液，去用它来做感光元件，层次非常非常丰富。铂金它的稳定性非常高，以后只要这张纸还在，那它这个影调是永远都不会改变的。它有点跟时间这个本身去抗争的意思吧。我所有的项目都是跟古今有点关系，古与今的这种对照啊。黄奕这个项目是1415年的时候，就重新探寻了清代的一个经史学家，黄奕的他曾经所涉及到的一些访碑的地点，非常像我们现在的打卡一游啊这种东西。当时是拍摄了13000张照片，从里面选择了26张作品。洞天福地这个项目是从2017年开始访中国的10大洞天、36个小洞天，然后相传这几十个洞天下面呢都有管道或者道路可以互相交流，它是另外一个世界的一个缩影。
不管是仿碑还是仿古，在古代都是一个非常主流的一种文化现象。在我们现在的艺术反而是非常小众的，因为仓廪实之礼节嘛。我们虽然离那个东西很远了，然后我们也断绝了很多传统，但是有一些东西它是可以从土里面生发出来的。